还是先说大家关心的问题啊。这款再版调试 1.0 对比出版几乎是全部新规优化升级的设计制作，咱们具体看一下。先对比新老头雕，虽然出版的老头当年也算很神，但新老头雕之间相差了13年。这13年不管是整体的还原度还是面部皮肤的涂装， HT 在制作工艺上都有了质的飞跃，从这些对比图就能很直观的看出来。对比大小，新头比老头要稍微大那么一圈，再和之前其他几款比较经典的合金铁人头对比，大家感受一下。因为是无脖头雕，所以可以上合金4和5的身体，看着很合适也很漂亮。这两款身高差不多，但出版头偏小，所以视觉上能显得稍微高一点，实际整体高度区别不大。主体重量是300多克，和出版重量差不多，对比再版重了10几克。出版脖子根部和身体是一体的，没可动。再版的脖套和上身素体是分件结构，有可动关节。两版脖子的造型和涂装颜色也不一样，再版更真实。出版背后的电路电线比较杂乱，再版出厂就可以收纳整理得很干净。上衣颜色两款稍微有点偏差，布料再版偏厚，领口版型、袖口的缝线、收边再版优化的都不错。腿部的骨骼战甲再版是完全升级的新规配件。新老对比，正面看再版要宽大，侧面看两款腿甲的整体造型走势也不一样了，局部的材质和细节结构区别也很大了。亮点是腿甲后面再版加了蓝色灯效，这点升级的很漂亮。正面的两个小点状灯位出版也没有，可能因为有灯效原因再版腿甲没有拆甲结构，是固定一体的。出版取下侧面挂扣，可以稍微拆开一点角度。细算下来，这次新老两版铜模部分不算太多，我把两款主体铜模件标注出来，大家做个参考。嗨，大家好，本期为大家录测的是 Hot Toys 钢铁侠1电影中的托尼调试 1.0 再版。调试 1.0 在铁人系列的众多产品中算比较亮眼有特点的造型设计。早在2009年 HT 发布过出版，出货后就一直受到玩家的追捧。二级市场的行情记得也是很多年居高不下。时隔13年 HT 用最新的工艺和技术重新优化设计制作了这款经典的产品。本款算今年玩家最期待出货的产品之一了。盒马也是第一时间拿到了 HT 的量产大货，那咱们就马上一起拆盒瞅瞅这款跨越了10多年的再版产品到底做了哪些升级优化，是否还能延续出版的经典。称一下彩盒状态下全新未拆的重量，给大家邮寄邮费做个参考。这次外盒尺寸比较特殊和出版差不多，都是细长型，具体的尺寸给大家量出来了。纸盒的材质偏软，表面的手感很光滑。 VIP 版的标贴在右上角，盒子的正面和侧面应该是用 HT 合金12的官图来拼接排版的，这样设计逻辑上也说得通，感觉也不难看。和出版的黑底加战甲结构线条设计来比还是主观审美问题，看大家自己更喜欢哪种了。盒子结构和星战一样，鞋盒盖子的款式，内盒彩绘枫叶是托尼豪宅的工作室照片，对比看下出版的内盒枫叶。内托后面是背景纸板，这款内盒的内托是一层加一个托盘，主体配件底座都在这一层里。涂鸦面罩和反应炉礼物是 VIP 独有的配件，托盘里是豪华版配件，手臂机器人小呆，还有夹子托。看一下主体全新未拆的内包状态，给交易全新的玩家做个参考。把产品主体和所有配件平铺出来看一下。先看真人头雕这头算是本款的关注焦点，还原度是个人主观问题，对比电影截图大家自己感受一下。我自己对这颗头的还原度还是比较满意。走特写细看，这头尤其是眼睛附近眼袋上的皱纹刻画的很真实很立体。这几年 HT 量产大货的头雕皮肤涂装水平确实是相当 OK， 头雕的量产模具升级的很细，基本可以保证实际量产和官图样品之间的差距不是很大。前面的刘海是软胶材质，它做的比官图还要稍微精细一些。头发涂装的层次不是很多，颜色过渡不算明显，但局部有干扫的光油效果，应该是想还原模拟托尼头上的发油效果。头顶的分模线隐藏得很好，不细看几乎看不出来。这颗量产头整体的制作还原和工艺水平我是满意的。头雕不是连脖款式，和脖子之间是插拔结构。接着来说身体和上身的装备，咱们边拆边测。上身有2条捆带，
一条是带反应炉灯罩和一些机械结构的黑色带子，另一条是简单的军绿色布带子。穿脱时一定注意绿色带子的穿插走位，它是故意穿梭在前后电线中间的，这样可以让装备穿戴的更有层次感，也稍微有点定型固定的作用。绿色带子是卡扣设计，很好拆。带子是织布材质。塑料插拔头不建议经常插拔，容易损件。正面灯罩的2组黑色电线是插在护膝捆布里的，直接拔出来就行。黑色灯罩带子是魔术贴连接，还有个圆环扣。细看胸口反应炉的灯罩结构，塑料材质，涂装是无损的纯色处理。短带子是软胶，和灯罩旁边的机械部分还有点平移的可动角度。另一边的长带子是织布材质，正面加了规则连续的滴胶装饰纹理，长带和灯罩之间有一节卡扣带子做连接。正面的这根电线是连续穿过了3个卡扣小洞。这旁边的机械部分是有球冠连接的，有不小的可动幅度，2部分还可以插拔。就这一个胸口配件做了这么多结构细节，也算到位了。腰带是挂扣设计，很容易就能解开。这里的大小腰包可以抽拉下来。皮带是人造皮材质，手感很厚，相信升级后的材料会比之前的耐用。2个腰包是丝滑的尼龙布材质，这摁扣只是装饰，盖子下面是魔术贴。腰包里填充了一个小海绵块。这大腰包里是一个蓄电池配件，这块蓄电池配件也是手灯泡的电池仓。先上电池开灯看一下。背后连接手臂和蓄电池的电线一共分2组，蓝色线是纯装饰线，红白线是手灯的供电线。从连接蓄电池这里就能看得很清楚，红白是真正接电的，装饰蓝线的另一头是直接连接固定在臂甲的骨架上，红白电源线是直接穿过衣服进入到小臂素体里给手灯供电的。背后的电线是用5段黑色胶布固定造型的，建议没事不要拆它，感觉这拆散了就不太好复原了。臂甲骨骼是塑料材质，内构结构和造型涂装按照现在的水平算中规中矩。特写看各种线路、电路、小机械连杆也都还原出来了，细节还是 OK 的。左右手臂骨架的结构造型是对称一样的，涂装基本上也差不多。臂甲骨架只有手肘这里一处平转弯曲关节，其余结构都是固定死的，小臂这里也不能上翻，大家别硬来误操作。因为插入手臂的红白电线在这里遮挡，臂甲骨架在不损件的情况下是拆不下来的。这次上身短袖的版型做得相当不错，配合素体感觉很服帖，衣服的领口边缘走线也都很细致，布料材质有一定的弹性。内层还有一件黑色打底长袖，长袖的腰腹部分内衬了海绵增肌，摸上去手感很软很厚。胸肌这里没有填充，手感硬的，直接就是素体本身的硬塑料造型。细看胸口反应炉结构处理的也没啥问题。胸灯的电池仓还是在背后，先把双臂平举，再上翻2层衣服，这里大家小心操作别太过度的拉拽布料。装好电池，这里隔着衣服也是可以摸到开关进行开关灯操作的。看一下点亮效果。来和出版上身对比新老灯罩除了透明镜片大小不一样，其余部分都差不多，但再版的涂装要更光滑细致，布袋部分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出版的复杂，再版做的简单，为了穿脱比较方便。绿色捆带区别不明显。2款胸灯的结构是一样的，反应炉和短袖上衣之间的接口方式不一样。新款衣服这里是收边分离的，出版是布料直接插到素体里。这种效果虽然整体，但会让上身的可动和背后掀衣服装电池的操作不是那么舒服。2款背后胸灯开关出版偏上，再版偏下，腰带的大小长度还有腰带扣的造型都是一样的，但表面手感不同，新款要厚重一些。再版的大小腰包是新规。2款手灯电池仓盒的大小尺寸不一样，出版和再版的臂甲部分是同模，细看具体涂装还是稍微有点区别。新款涂装能相对精细一点，只是效果不算太明显。接着录腿部，腿甲是可以插拔拆卸的。这次新规的腿甲骨骼内构做的比较细致，看局部的造型也处理的层次分明，各种电路小机械装置都交代的明明白白。
再看脚底，和出版一样圆了大家的脚蹬梦。腿甲的电池仓也在脚底，装上电池点亮看下效果。新款腿甲最大的升级就是后面的蓝色灯效，点亮后效果很有感觉，很漂亮。腿甲正面还有2个小灯位，细节确实不错。腿甲只有脚部有轻微的可动幅度，其余的地方没有可动关节，甲片也不能拆卸。护膝后面的捆带是魔术贴设计，拆下来细看，布料的质感缝线 OK， 塑料护膝上还做了点旧化修字处理。裤腰也是魔术贴，但它裤门这里也缝了一道线，这就导致裤子穿脱的很费劲，不建议大家没事脱它。细看下身素体，这次腿部素体上没加肌肉造型垫，材质手感还可以。裤子是宽腰的7分裤版型，布料的选材、具体的制作缝合走线都比较精细，没发现什么毛病。前后左右4个兜全是真的，这些是本款在不损件的情况下能拆卸下来的所有配件。对比下下身素体，结构长度基本一致。新款的膝盖小腿升级了齿轮关节，裤子手感和厚度差不多，它们颜色有区别。出版是长裤，里面还多了一条白色内裤。新款是改成了7分裤，装备腿甲的时候就很轻松。之前长裤装腿甲，膝盖这里的堆积就挺难看的。老款当时配了一双鞋，新款的皮鞋配件取消了，所以当年的长裤应该是搭配皮鞋做的考虑。护膝塑料材质的部分应该是铜模，捆布的颜色不同，这里新款改的颜色要漂亮些。接着看配件部分，小辣椒给的礼物反应炉和涂鸦面罩是 VIP 独有的配件，也是电影中2个比较重要的道具。这个反应炉也算完美巧妙地洗了出版合金3的 VIP 配件，表面的亚克力透明罩可以拆下来。特写看反应炉的细节，上面的英文也完全还原了电影道具，与根部小柱子之间有一点前后可动的角度。电池仓在底部，开关在底座背后。装上电池点亮看效果。特写看涂鸦面罩的内容也和电影里是一模一样的，细节做得不错。这款面罩和合金23的面罩是铜模，背后也有磁石，可以完美匹配上合金23的头盔。这2款 VIP 配件和之前调试的一些配件摆放在一起组场景，看着还是很有感觉的。这是带灭火器的机械臂小呆，是再版调试 1.0 的豪华版配件，看下局部细节整体是塑料材质，表面大面积用无损哑光漆面来模拟金属质感，上面大体的机械结构也都还原出来了。头部的3个小爪子有90度的转动角度，可以用来夹灭火筒，还原电影里的造型。主体一共有6处可动关节，给大家分别展示一下它们各自的幅度。这里的液压杆随着前后摆动还有伸缩的联动，和底座之间可以360度转动。这是机械臂延展到最大角度后的体积大小，数据大家做个参考。这款配件的重量是不到200克。机械臂 1.0 和 Mark 4的拆甲 2.0 对比，主体模具没有区别，涂装颜色 1.0 要深一点，比 2.0 多了一个灭火筒，少了一个带轱辘的底盘，和出版对比没有任何区别，只是个别局部的涂装稍微有一点不一样。这次手型只有2对4支，具体看一下，这对是开掌手，这是发炮手，这2对手型是都带手炮灯的。看下上身效果，和出版对比手型数量一样，造型结构也是铜模件，细看涂装不一样，再版要油亮立体一些。这是 HT 标准的5边形塑料底座，表面贴了一层磨砂贴纸来模拟托尼工作室拆甲台的地板，支架是金属造型软管，还有黑色的塑料夹子托。对比出版，底座是共模一样的，磨砂贴纸的颜色深浅稍微有点区别。产品的名牌出版是立体的，再版是平印的。出版底座有插拔洞，是为了配合出版的这个电线配件和小呆进行连接的。再版因为取消了电线配置这里的洞也就没有了。支架出版是透明亚克力管子，之前的夹子托也要小很多。这次背景板还是硬纸板材质，结构很简单，不需要组装插拔，只要沿着折痕摆好就可以了。这是背景板折叠站立和屏幕大小的尺寸。背景板和出版对比大小结构都一样，但表面的内容不一样，再版要丰富一些。材质上虽然都是纸板，但新款要硬要厚很多。
说下可动，头部可以转360度，但不建议这么玩，容易刮蹭漆面。这是头和脖子根部一起配合的前后左右的可动情况，这里的幅度绝对是够用。手臂前抬超过90度，前抬和后摆的角度也相当 OK。因为有臂架限制小臂弯曲只能达到90度，手臂平转的角度也还可以。这是胸腹关节的平转和左右可动幅度，腰部能180度的平转，左右横摆的角度也不小。这是胸腹腰前倾后仰的情况，双腿的最大劈叉角度也 OK。这是大腿根部的平转角度，腿部前抬可以达到90度没有问题，后摆受臀部素体影响几乎没有角度，膝盖小腿弯曲也是90度，腿甲和素体之间有一定的平转角度，脚踝部分因为机械内构造型所以没有可动关节，脚背这里有一点轻微的幅度。最后拍下说明书的全部内容给有需要的玩家做个参考备份。总结一下，仅代表河马个人观点，这款再版的调试 1.0 整体我个人是比较满意的，也基本达到了预期，尤其是量产头雕的素质，确实让大家看到 HT 这10几年工艺水平的进步。河马的观点一直没有变，在玩具产业技术升级更新极快的今天，只要不是恶意割韭菜的营销行为，厂商能去认真有诚意的再版优化升级经典 IP 中的经典人物造型，让粉丝型的老玩家能得到自己喜欢的且更优质的产品，让新人玩家避免去追高老物神物，不论是从玩具本身还是玩家需求角度来说，这都是一件好事情。这里也希望 HT 不断提高自身技术，给玩家和市场带来更多更优质的热门经典产品。那本期就到这里再次感谢大家对河马的支持、鼓励和厚爱，我会持续努力的为大家输出优质的魔玩分享，咱们下期不见不散。